第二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即将举行。俄罗斯驻华大使杰米索夫近日在北京接受中俄媒体采访，谈及两国关系，杰米索夫称，俄中在国际舞台的合作是复杂多变的世界中稳定伙伴关系的一个典范。目前的俄中双边关系是处于新时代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全面战略协作即表明两国在各层面、各领域都有合作，又强调两国关系不局限于暂时利益，而着眼长远。同时，两国意识到世界正处于新的历史时期，俄中关系也将在新时代进一步加强。他认为，随着第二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的举行，俄中两国的高层交往和务实合作都将迎来丰收年。杰米索夫介绍说，普京此访在华时间较短，但行程丰富，包括两国领导人的会晤。据最新统计，此次峰会将是两位领导人任各自国家元首以来的第28次会晤，预计今年他们还要在双边和多边等场合举行至少4次会晤。俄方代表团将派出3名副总理和多名部长级官员与会，将与中方伙伴展开广泛讨论，磋商具体合作计划。杰米索夫特别指出，俄方期待在本届论坛上进一步深化加强欧亚经济联盟与一带一路倡议的对接。目前我们聚焦于基础设施建设，包括创造新的交通路线、开发沿线经济区等，这是对接的第一阶段。未来俄方期待通过对接，欧亚地区所有的一体化项目都可纳入一带一路建设，探索新型的开放包容的、覆盖所有经济领域并欢迎所有国家加入的合作模式。对于欧亚经济联盟和一带一路倡议在中亚地区是否存在竞争和冲突的疑虑，杰米索夫用上合组织的成功经验回应说，上合组织的不断发展壮大就可以证明各成员国可以在其中共同寻找合作机遇，也将带来更多的合作机遇而不是竞争理由。一带一路倡议从提出伊始就秉承共商共建共享的原则，同时我们都秉承现实的态度，充分考虑到任何投资项目都有风险，需多方共同评估可行性。为什么很多国家支持一带一路倡议？因为他们都认可实现一带一路将给自身带来利益。杰米索夫强调，希望更多人能理解和认识到，共建一带一路需要大家共同努力，撸起袖子加油干。他在采访最后用中文表达了对俄中两国和其他各方在一带一路框架下继续深化合作的期待。